因为我每天都是在草海边巡，我感觉自己鸟类对我们都熟悉了。你像这段时间呢，候鸟走呢，就是我们呢就是坚守这个留鸟的繁殖。有人靠近鸟类繁殖的地点，我们要把它及时的劝出来，让更多的朋友啊，我的身边的亲人啊，去加入我们保护队伍来。环境现在和原来都大不一样了，都改变，环保意识老百姓也提高了。我们可以隔黑鸡窝隔个5米，完全没有问题。所以你靠近它根本不害怕，因为它观察得很熟。我们保护好，最终我们草海边人都是要受益的。